你们都听说了吧？又有新的探险的地方，我们要去冒险，有大宝贝。不是小皮今天不舒服，我才不找你们一起玩。哼，我自己去。诺诺，你又偷跑出来了。哎，没事，我在巡逻呢，我走啦。小皮，有机会你真该跟我一起来这里冒险。